提起科内特，很多人都会想起他面对顶尖高手出色又奇葩的战绩，像小威、哈勒普、科贝尔等名将都曾多次败在他的拍下，这种出色的表现在他平庸的职业生涯中显得格外耀眼。他或许在大家眼中只是一个普通的不能再普通的巡回赛女孩，但他也在刚出道时被誉为青铜五小强之一的仙女座。科内特在06年开始转入职业网坛，在刚刚出道时就被誉为是新生代的下一位明星，正反手的上旋击球以及出色的奔跑能力是他的一大技术特点，再加上与短球与小球等技战术的出色运用，让他的击球风格颇有领教的身影。2008年布达佩斯国际赛，当时只有18岁的科内特击败克莱帕克，获得个人生涯的首冠，并在09年初世界排名也一度来到第11位，这也让外界一度将他与阿扎伦卡、沃兹尼亚奇、齐博尔科娃、A 拉德万斯卡并成为青铜五小强。但遗憾的是，之后很快由于伤病的原因缺席了很多比赛，排名也直接从高峰坠入谷下，跌出前100，遗憾错过了冲击世界前10的绝好机会。之后科内特在伤愈归来后，虽然短暂回到过 Top 30，但大部分时间都是在徘徊中度过那段网坛挣扎的岁月。对于科内特自己来说，最遗憾的当属四次冲击大满贯八强全部失利，09澳网、14温网、15法网、17法网他都打入16强，其中不乏战胜过像小威、汉图楚娃、A 拉德万斯卡这样的顶尖高手，但最终分别输给了萨芬娜、布沙尔、斯维托利娜、加西亚。当然，四次大满贯16强或许对于一流球员来讲并不算多，但对于科内特来说却是不可多得的宝贵机遇，尤其两次法网在自己的主场却都以完败的方式浪费机会，实在是令人唏嘘。科内特的大满贯八强就像利斯基的 Top 10一样，有时那么近，实际却很遥远。其实任何球员职业生涯的成就与他个人的种种因素都密切相关，科内特从出道的仙女座沦落到一名在巡回赛挣扎的普通球员也是有原因的。首先是他的打法，科内特早期的打法灵活而又细腻，有时他的比赛显得格外精彩，但现在他俨然变成了一位十足的魔教，面对进攻火力的球员，他的救球显得颇为狼狈，常常被打得无所适从。随着现代网球的发展，他的正手若力上旋很难有发挥的余地。其次，科内特面对顶尖高手和普通球员所展示出来的状态和气势也完全不同，不管面对小威这种超强火力的大炮，还是像哈勒普、科贝尔这种擅长防守反击的高手，科内特在场上的气势完全不输给对手。你可以看到那些他曾经战胜过这几位球星的比赛，他几乎全场把他整个人所有的技术与能力都发挥了出来，最典型的就是14年温网战胜小威的那场比赛，长短球以及各种技术的结合，让小威疲于救球，平时不怎么管用的弱力上旋却让小威难以借力，这也是他作为一名普通球员却能三次战胜过小威的一大法宝。但面对其他的普通球员，科内特打得无心无力，无法把专注力集中在每一场普通的比赛，在生涯无法有所建树也就可以理解了。最后，科内特最被球迷诟病的是他的比赛气质，很多球迷给他取名为破嘴这个外号，就是因为他经常在比赛中常常给自己加戏，搞小动作，私下吐槽其他球员等等一大堆场外的琐事，把过多的精力放于场外而不是比赛内，也是影响他继续进步的重要因素。2018年辛辛那提赛，科内特在爆冷击败了法网冠军奥斯塔彭科后，马上就被马卡洛娃送弹横扫。一周前的罗杰斯杯赛上也是相似的场景，这种场景或许是科内特比赛的常态，因为当年的仙女座早已沦落为众人，种种因素的叠加
已经让他错过了蜕变与重生的机会。天赋的发光需要努力和合理的调配，一旦少了哪一样，从仙女座下凡到人世间也是不可抗拒的一刹那。来源之家，网球之家作者小迪。